放下噶啦，过去噶啦，向前行噶啦。已经打起精神的李心洁，去年底首度面对丈夫出轨事件，表明已经放下，还很感谢彭顺事后一直陪在她身边，让她放心拍戏。不过这回彭顺再度爆出偷腥疑云。彭顺坐在夜店包厢，身旁紧贴清秀辣妹，现场气氛看起来热闹活络。大陆媒体接获爆料，彭顺十二号晚上在泰国夜店寻欢，身旁有三四名女伴陪酒，其中一名年约20多岁的辣妹，样貌清秀，两人坐得特别近。彭顺去年五月才爆出当街又搂又亲演员李月彤出轨丑闻，闹得沸沸扬扬。彭顺第一时间还飞奔马来西亚向妻子求和道歉。夫妻俩好不容易回归正轨，一月李心洁生日还po照放闪，看似浪子回头，没想到又传出他在曼谷夜店与女饮酒作乐。短短不到一年再爆丑闻。不过彭顺做出解释，当天是跟几个朋友和投资者在夜店谈电影合作，也强调跟陪坐女子没有感情关系，没有不道德交易，并且有向李心洁报告行踪。冇探班，不过喺屋企我对下剧本咁样。佢嚟探班，我因为啲剧本好长，佢不嬲都好支持我做任何我中意做嘅嘢嘅。李心洁忙着替新戏宣传，不过彭顺又爆出偷腥传闻，这回是不是能让李心洁再度放下？看来有待考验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